咦，奇怪，前面那个人怎么穿我一样的衣服呢？他也选了温灵纱时装呀。看来喜欢温灵纱的人还挺多的嘛。还有人跟我一样也喜欢温灵纱的吗？温灵纱长得那么好看，我也喜欢呀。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个个都说喜欢。怎么了？不行吗？不是说不行，但你喜欢的角色也太多了吧？咦，奇怪，这颗宝石妹妹她怎么不拿呢？有可能她没看见。奇怪，妹妹她怎么不见了呢？她应该下去装宝石了。哎呀，她这么早下去干嘛呢？1楼有危险的。汉娜好像被送走了。哎呀，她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大家记住了，遇到追捕者一定要及时躲起来。太棒了！我找到第3颗宝石了，口袋装不下了，先把替身玩偶放出来。干嘛呀？哼，讨厌！哎呀，遇到这样的队友，我也是醉了。对了，最近总有人说我视频有点模糊，推荐大家用抖音电脑版，还可以网友弹幕互动，大屏幕看游戏直播更爽、更高清、更流畅。小窗模式工作娱乐两不误，还可以免费设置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地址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哎呦我去，想抓我没那么容易。他走了，可以出来了。不好，他又来了！哎呦我去，这来的也太突然了吧！小不点来呀，快过来追我呀！小样，还想抓我没那么容易。他走了，快点出来吧！注意，小不点在前面守着呢。哎呦我去，这来的也太突然了吧！幸好我有替身玩偶保护着，要不然就麻烦大了。注意，小不点还在下面呢。这2个小不点实在是太可恶了。他们走了，你快点去安装吧。你要帮我看着后面哦。放心吧，他们上2楼了。哇塞，太棒了！你又成功了！呀呼！